欢迎收看不言的开讲，我是朱凯翔。这个前两集啊，我们在聊这个228事件，然后我们前两集聊了很多这个时空背景，然后还聊了说这个到底这个外省人是怎么样欺压台湾人，这是真的吗？然后呢，它的真相又是如何呢？我们前两集的时候还讲到了这个台铁的例子啊，但其实在那个时空背景之下，相较于台铁的一些乱象，台电反而就是呈现了另外一个极端的样貌啊。而在台电过的这个故事当中，其实还有一个传奇人物，就是孙玉璇先生，他当时就在台湾的台电工作，然后甚至228事件发生的时候呢，孙玉璇先生本人的这个日记还成为一个非常重要的史料。今天我们就从台电聊起，然后聊到孙玉璇先生跟228的关系。一样，请到我们来宾若彤兄。是，大家好。对。台电跟台铁好像是两个极端，对不对？哎、欸，是，就是说我们上次其实有讲到，就是关于台铁、哦、那个当然它其实应该叫做铁路管理委员会啦，我们简称台铁。就是说台铁的状况是当时有很多的这个台湾人，他因为这个不管是自己生涯规划，他不想要再继续待在这个低薪的地方，他自己离开了，或者是因为弊案，当时常常发生很多大的弊案。于是他被开除了，总之有很多台湾人就离开了台铁。那日本人是本来因为这个要遣返，对，要遣返，所以他就也离开了。那整个台铁就慢慢就是由这个大陆来的人，然后来这个取代。那因为发生了这种，就是感觉好像这个外省人来，看起来好吗？把台湾人赶走这个状况，所以台铁就被现在的这个研究者大部分的人会把它讲成说好像是就是您刚刚讲的，就是好像外省人来了把台湾人赶跑，因为台铁有这个很丰厚的利益啊，这个是交通上的独占事业啊，对对对，所以还要抢这个位置。对，那当然事实上不是这样子，他做过很多努力的啊，这个我们上次讲。那今天我们要讲的反而是就是另外一个极端，就是台电哈、哦，因为台电刚好颠倒，是高层他其实非常有意的，好、哦、要。第一个就是说，我要尽量的禁用台籍的，就本地的人才。好，那而且他还为了要表示说我是有决心的，所以他还办了很多的类似像训练班啊，或者怎么样，就是说，因为我有这个班，然后你们进来受训，让常设的训练班，然后让很多人进来受训，然后这样子来展现说我是有，我不是就是临时起意的，我是真的有一个常设机构，然后。这个不断的有心血可以继续进来，我就是要运用这个本地的人才，他表现这个决心，就说台电跟我们刚刚讲的台铁是完全两个极端，就表现在这个地方，就是他是更愿意，不但是真的愿意用，而且也展现说我不只现在用，我以后要也要一直用下去。对，那实际上的这个，如您刚刚讲的，就是这里面台电有一个我们现在大家可能很多人都听过的人物吧，就是孙玉璇先生。那但是我们必须要先声明一点，就是说因为当时的孙玉璇先生他的层级其实并没有到最高层，那个当时他只是基建处的处长。对，那所以很多的我们刚刚讲的这些，就是禁用本省级员工或是怎么样，这些最高层的人决策的事项，我相信就是并不是他参与的。我想打断你一下，那所以为什么台电会展现出这样的一个经营的方针呢？是因为当时来台湾这边接收台电的人，他个人的意志，又或者是说这个在结构上面是说台电他就是必须要在台湾落地生根，所以他有采取这样的策略，是个人导致的，还是台电他这个企业属性呢？我觉得这个部分哈，应该是不是单一的因素啦，哈，不单一因素。那一方面是说，这有两个，就是我们主客观来讲，主观上来讲，就是说，台电的高层他们希不希望去禁用台湾的员工，他们是希望的。可是我们也必须要顾及到客观，就是说，你事实上有没有这么样多的人才可以来填补那些日本人走掉之后留下来的空缺？好，这个两个部分，我觉得主客观是要搭配的。好，那您刚刚问啊，就是说，哎，那这个为什么台电他们高层需就是有这样子的想法？好，就是一两人的想法，我认为其实不是。好，就是说，一方面是他们的确也是想要，好，但是另外一方面也是台湾人当时的，就是我们讲说舆论的要求。好，包括之前我们讲说，哎，参议会起来的时候，他们一直不断的针对这个部分去做质询，
希望更大量的能够禁用台湾人。那这边我们就要讲到一个比较大家可能会搞错的一点，就是我相信也很多的这个研究者搞不好都在这一点上面是犯了错误。什么呢？就是很多的研究者都以为228事件之所以发生，是因为中华民国政府就是等于是第二个 殖民政府嘛，对，像日本一样，那他是欺压台湾人，他把台湾人跟外省人就是阶级拉开，就是歧视台湾人，然后外省人的机会来说比本省人更多。事实上不是这样子的。真正在228事件里面发酵 的这个关键点，其实不是就是怎么讲，就是、说不是外省人去取的就欺压台湾人，而是他们发现呢，本省就说就外省人他重用了日本人，不愿意让本省人的这个位置把它拉高。可以了解我的意思。你的意思就是说，我们之前也提到说陈仪，然后他来长官公署这边，等于算是治理台湾的时候，然后他马上遇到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台湾在过去51年的殖民统治之下，很多的职位是没有办法立刻接轨的，那些原本是日本人做的工作，没有办法接轨。然后呢，现在的228主流论述，然后都是说是因为外省人直接就跟日本人交换了，继续把台湾人踩在脚底下。对，但是呢，骆同雄一直要告诉我们的观念是说，其实很多的史料跟还原当时的时空是，其实国民政府或是这个行政长官公署也做过努力，但是一时之间真的没办法接上去，是因为也不曾给当年不曾给那么多台湾人那么多机会，对，所以他要去做高阶公务员、高阶技术人员，这是接不上的。对，特别是高阶技术人员。对，然后所以陈仪他才。还不管是去跟中央或是去跟这个盟军这边请命，就讲说一些日本人还是得留下来继续做事。所以就是这边就导致我们刚刚讲，就是说就但是民众是不管这么多的，我管你就是客观上允不允许，我就是要让台湾人拉上去，对，就是不管你怎么做，对，那这是我们讲说民主会有这个问题吧，对，就是说因为民主就是我就是许愿嘛，对，我许愿能不能达成，能不能达成是你家的事情，对，就政府有点像什么，就是像是那个神灯嘛，对不对，然后民众是民间的阿拉丁嘛，然后就是许愿，好，那许愿的结果那个怎么达成是你政府的事情。所以民众，台湾民众，他一旦他解脱了这个殖民地的这个枷锁之后，他其实对于未来其实充满希望，他希望甚至会有很高的期待，对，很高的期待，就是我叫他立刻上去，对，那这个我们也不能说不对，对，可是事实上如果你是执政者的话，你就不能够完全不顾客观的状况，那我总不能让这条船就停止航行吧，对，这个大机器要继续运转下去啊，这个政府这个大机器要继续运转下去。所以当时的陈仪他其实是做了一个比较，我们是认为比较务实的决定，就是把尽量把这个就是不可替代的这些日本人的技术人员把它留下来。那当然也包括了台电。好，那这边所以我们就要讲说，真正导致228发酵，就是我还在这个228的当时有台湾人陈情嘛，对不对，好，陈情里面就明明白白就写出来，就是什么呢，就是说是长官公署，就陈仪政府，他宁可用日本人也不用台湾人，那就被解读成是这样子。好，就是意思就是说，我们明明都已经光复了，明明日本人都赶跑了，你偏偏要把日本人留下来，然后就台湾人本来是第二级，现在变第三级，因为上面是外省人嘛，外省人、日本人、台湾人，他们觉得我还是被压迫，而且是搞不好比以前更地位更差，他变成是这样的一个解读。好，所以我在讲说，就是千万不要把这个事情当作就是好像是变成是外省人压迫台湾人，没有，他们。当时的台湾人，他们在乎的是我怎么地位还在日本人底下，是这个感觉。对，那台电的状况，对，所以台电的状况其实也是这样子，就是说当时因为台电嘛，所以它有很多的技术人才的问题。好，所以这边我们也先解决一个大家会搞错的地方，就是说很多人看了这个孙运璇的先生的故事，他会觉得说，是不是说日本人走了？就是离开的时候呢，还不是还撂下狠话，对不对？说什么台湾几个月之内就漆黑一片啊？对对对对对。然后就然后日本人就是
走掉，拍拍屁股走了。对，然后这个孙运璇就带着学生，哇，就恢复了全台湾的人。哎，这件事情有没有？哎，这件事情是有的，但是不是发生在一开始，它是发生在228事件之后。嘿，这个有什么这个有什么奇怪的地方？哎呦，很关键的一点，就是我们刚刚讲到说，陈仪不是想要把这个日本人留下来吗？技术人留下来，对不对？那转折点是什么？就是为什么日本人后来全部都得给我走？就是因为发生了228事件，因为有些技术人员加入了反抗行动，所以这件事情就被后来的国民政府就当作说，你这些日本人留下来就是你知道作乱，所以全部给我走。那个是在228事件之后的事情，也就是因为是发生在228事件之后，日本人要全部走了。所以日本人就讲说，不能没有我们啊！这个，如果没有我们的话，好，那个就是全台湾漆黑一片嘛，对哈。那 后来才有这个孙运璇带着学生恢复宫殿的这个事情。好，这是发生在228事件之后。好，那这边我们也要再讲一个细节，就是说，这个其实很奇怪，就是说，日本人走了，日本人走，我换外省人来不就好了吗？是不是这样子？对不对？就说跟台铁一样的逻辑嘛，就是日本人走了，我再去用大陆调人，我在大陆调人来就好啦。对，那就是为什么是就是说会漆黑一片？其实孙运璇的原话，各位可以去看他的原话，他其实不是这样讲的，就大家理解的太单纯了，也神话了。对，不是没有也没有神话，就是太单纯了，就是以为说这个日本人走了，然后。这个我们这边的人就没有办法，其实不是这样。日本人他就是孙运璇讲日本人的原话，他是在讲说，日本人走的话，他的意思说，你光靠台湾人是不行的。这个是为什么呢？因为当时228之后要把日本人全部弄走，而且因为228其实是一个民变嘛，对不对？所以为了要解决这个民变这个政治问题，所以他有一个政治正之后就出现一个政治正确，什么政治正确？就是你一定要用台湾人。不管怎么样，你就给我用台湾人。我们刚刚讲那个主客观那个，对不对？好，主观上我们希望多用台湾人，可客观上不允许啊。那我们务实一点，那就我们就面对现实吧。还是留着留着客观对。可是228事件发生之后，日本人必须走，日本人必须走，台湾人必须用。对，就变成是这个状况。所以台湾人就是反正高层的意思就是你不管怎么样，你就是给我用台湾人。好，所以才会出现日本人讲那句话，就说。台湾人不行啊！你我日本人走了，你要用台湾，就他讲的并不是日本人走这件事情，因为日本人走了之后，外省人来就好了，外省人技术人员调来，从大陆调来一样可以把这个事情搞定。可是问题是当时的高层他的计划就是日本人走，而且走了之后是台湾人来接这个位置，外省人不来的。是台湾来接这个位置。所以如果你还原这个时空，其实现在很多的主流论述又把。日本的角色去掉了，双方都把日本的角色去掉了。就是你前面讲到了说，比如说有一种比较仇恨式的解读228，或是说简单归因式的来讨论228的时候，都把日本的角色给抽离了，好像把228很简化的，不管他之前的成因跟事件发生的过程当中，都只剩下本省人跟外省的角色，是没有日本的角色。是，然后可是这件事情，你知道吊诡的是在于说，即便是另外一种的，可能比较。这个国民党式的解读228也把日本的角色给去掉了，淡化了，这是为什么呢？其实是应该这样，就是说我们现在哈，就是会解读以前的历史，好，会不免受到后来很多的政治局势的变化，或是大家想法的一些我们讲的典范转移哈，就是我们是典范转移，可能转移好多次之后，才是我们现在的这个大家的想法才变成现在这样子。可是我们现在这样的想法在当时可能是不存在的。好，我举个例子，就说，台湾开始，就我讲，我这样讲好了。战后，对不对？我们虽然说这个中华民国跟日本人打了那么久，对不对？打八年抗战，对不对？打了那么久，啊，可是说你要说，那战后之后怎么样？其实立刻中日就变成盟友了，对不对？就比如说冷战之后，那个中日就开始变成盟友。然后，而且一起去对抗，就是共产集团嘛，对不对？所以其实这个转变是几年之间就转变了。好，然后还包，那后来又发生什么事情？
后来又发生，就比如说比如说中日断交，这个中当然是我们中日断交，对，那我们当时其实有报复性的去做了一些对日本人做了一些事情，政官方啦，对哈，就开始慢慢就是不去谈这个日本的，其实是在后来的事情。那我们后来的人就是以为说，就是好像谈到日本，就大家就不讲了，对，比较不讲，其实是淡化了，其实是中日断交之后的事情。对，因为其实中日有一段时间非常麻吉的，就是大家看到什么有什么白团啊，就是他干嘛来做战略顾问，对，其实是有的。那就说有一段很麻吉的时间，那这段麻吉的时间，搞不好我们还当时还怎么样，还有很多就是挖出一些中日两国长久以来传统的情谊，对，这些事情还蛮挖出来，其实是有的。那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现在不去谈日本，或者说很多人不去谈日本。它其实是有很多很多后来的因素，大家想法改变，或是政治客观情势的改变之下的产物。可是我们研究历史，我们就完全不管这些事情嘛，我们就总之就回到当时是怎么样？好，当时的实际上的，就是中日的状况是怎么样？我举个例子，就说当时的日，就说就说日本人他想不想要留在台湾？他其实也想要留在台湾，战后的日本其实也没有什么好。对对对对对，他其实一开始的时候是很多的日本人想要留在台湾的。那当然这边也有两种不同说法，一种说法就是说，就是后来发现就是你这个国民党乱搞嘛，对不对？就是陈仪来乱搞，所以我还是回去，不如归去啊，这是一个说法。那还有另外一种说法是什么呢？是台湾人在因为被压了51年嘛，对不对？气不过，所以很多很多的人开始，台湾人开始怎么样？开始攻击日本人，这是的确有的。当时还发生了一个事件，叫什么？叫做涩谷事件。当然，您知道这个其实在1946年是很重要的事件，但是大家比较少讲。为什么？因为这是我们讲说反日的，就是力量在台湾的当时的反日的力量，这是一个大，就是怎么样大爆发、大鸣大放的一个事件。好，那总之这个事件呢，就是它就。发生的时候，它是发生在帮我们简单说 okay, 说一下这个故事。涩谷事件，总之就是在这个当时的日本嘛，对哈，然后就发生了，就是台湾人啊，就是跑去，就是总之是做了一些做了一些刑事案件，好，就大致上讲哈，做了一些刑事案件。然后呢，这个现在问题来了，战后的台湾人，在日本的台湾人，他到底要被当作是日本人，还是要被当作是中华民国人？好，为什么呢？因为如果是当作日本人的话，跟当作中华民国人，他的处理是不一样的，对不对？那当时的日本人就是意思就是有点像是把他当作日本人，可是当时台湾人就是觉得说我不是日本人啊，对不对？我是中华民国，因为中华民国人变战胜国了，对不对？这变战胜国，所以当时就有这种就是我到底要当什么样的人这种，然后而且又叠加什么？叠加了我们台湾人在日本人被日本人欺负。就是我明明有比较好程序上可以比较，我主观上应该我是战胜国，结果日本人还把我当成是殖民地的，对对对，那种感觉，对，所以他叠加了很多的，不管是我刚刚讲说的就是战后的那些突然身份上的转变，或者是说长久以来被当作殖民地的这种遗绪，就是说他这个事件为什么爆发，就是他的点就在这里，所以当时台湾这是发生在日本，对，那台湾人知道这件事情之后非常的气愤的。那有些台湾人就主张什么，就是这个是当真的有的事情，就是说，我们不是还留了很多台湾人在，留了很多日本人在台湾吗？我们把那些人抓起来嘛，扣起来当人质，然后就是用这样子去跟日本谈判争取嘛，对，跟日本人谈判，我们不就很多筹码嘛，对不对？就当时台湾人这样想，所以你看，就当时在战后这种反日的情绪是非常非常高涨的。对，然后就特别体现在这个涩谷事件。那我刚刚讲说，就说不是有两种说法吗？就是日本人为什么后来要离开台湾？那一个说法是说因为陈仪乱搞。其实另外一个说法就是什么？是台湾人你自己就在反日，所以日本人觉得自己不安全嘛，或者不受欢迎，所以他就怎么样就离开了台湾。当然，这个我相信可能都有，对，但是就是两种说法，我们要把它并列这样子。那。为什么今天讲这个事情？因为讲到台电，说我们刚以为说是说日本人要走了或者怎么样，那我们刚想说其实是发生在
二二八事件之后，那二二八事件之前呢，其实这些日本人就在台湾，而且是跟着就是像孙运璇啊这些人，他们一起，包括台籍的工程师，好，他们就一起去恢复了台湾的电力。好，那当时就是为什么需要恢复电力？因为被炸烂了。当时台湾最大的电厂就是那个是就在日月潭水力发电，然后被就是盟军轰炸，就被炸烂。然后在光复初期，大概是1946年年初的时候，大概只有他们有个计算，就复旧 20% 左右啊，就是它是就是它还不到日本时代它应该有的发电量的就不到四分之一啦，就是大概都20多这样子。所以经过了一年的努力，然后才慢慢把它拉上来。然后在228前可能是差不多 70% 左右，就是以日月潭这个发电厂为例，但全台是另外一回事。好，所以总之我的意思就是说，在228之前其实有一段大家和乐融融的时期。什么和乐融融？就是外省人、就是、日本人、本省人， 对，就是和乐融融。可是这样，照你这样，我们这样子这几集这样听下来，其实那时候的台湾的同胞还是对于日本的存在，其实是日本人的存在，其实是有意见的。应该说都有。我们一直在讲说，就是千万不要把人单一化、脸谱化，千万不要这样，因为就是像台湾人有好人坏人。外省人有好人坏人，日本人有好人坏人。那台湾人有那边有台湾人这边有很激烈反对日本的人，好，也有跟台湾人跟日本人这个非常骂鸡的，都有。那只是说因为日本人变战败国嘛，对，所以那些人的声音就比较小，喊的时候就没有那喊力量没有那么强，就只是这样子而已。但那些人都还是存在的。好，那我刚才讲就是说，所以我们在看这一段时候，我刚才讲和乐融融的时期。就是你一定要知道说这段时期就是为什么会出现，其实这些人本来就存在，就是说愿意跟大家和乐融融这些人本来就存在，那只是说政治情势的演变导致说我们现在变成是说好像不特别去讲这一段，但是这一段也是存在。可是问题是如果不去讲这些的话，难怪现在228研究会让你觉得很多逻辑上面的断点啊，对，就因为失真啦、啊、所以我这样就是说我书里面引到，就是当时这个因为台湾光复一周年，好，10月25号嘛，那1946年的10月25号，台湾光复一周年的时候，有一个人因为这件事情来到了台湾，就是蒋中正跟宋美龄嘛，他们一起来到台湾，然后而且还就是陈仪就安排他们去参观了当时的日月潭的发电厂，对，然后在就是那个情形是怎么样，就是这个。蒋中正看了啊，很满意，对不对？然后他们还就是挥毫，就是蒋中正挥毫就写了一个大官，好，然后那个宋美龄就写了鞠躬，好，大官鞠躬这样，哎，是鞠躬大官还是大官鞠躬？反正总之就是两个人就写了大官跟鞠躬，然后这个东西这两个词就变成了现在的发电厂的名字，就刚刚看到台电就是有大官发电厂跟鞠躬发电厂，就是。那个时候留下来的，对，然后他这个蒋中正还说，哦，这个电厂修复得很好，对不对？哎，那这个有功名单报上来啊，对不对？就是长官视察嘛，对不对？有功名单，这个哪些人出力最多啊？哎，就当时的台电的总经理，好，他还报了两个人，他一报了一个人是日本人，一个是台籍的工程师，就是你看，你懂这个意思吗？这是刻意的政治处理啊，对，就是。他高层虽然我管最高的管理阶层是外省人，可是当这个蒋中正来视察这个国民政府的主席来视察的时候，他报上去的有功人士分别是一个是日本人，一个是台湾人，所以是全部就我刚才讲说和乐融融的状况。那蒋中正有说什么？立刻指示啊，就要发奖金啊，去讲，对，要陈仪在旁边哦，立刻说啊，就发给奖金多少钱，这样就立刻就办了。所以我就说这件事情，所以日本人留在台电这件事情在当时并不是不能讲的事情，而且这个事情是新生报啊什么报纸都是大幅报道的这个事情。所以大家在讲历史的时候一定要就是搞清楚一个时间点是什么，说日本人变成说
非得给我走，然后就等等，那个就是二二八之后，我们来绝对不是二二八的成因。讲到二二八，我们就来讲一下孙运璇先生，他其实他曾经在二二八的时候留下的那个日记，现在也变成一个非常重要的史料。他其实也有各自不同的解读啦。然后呢，一派就倾向于不提，另外一派就用来做反证，说二二八都是台湾人在杀外省人这样子。那骆同修你怎么看当时孙运璇的叙述呢？就说。我们你讲的那个叙述应该是说他被台籍的同事，就是台籍的同事保起来嘛，对不对？好，那我也稍微讲详细一点，就是说第一个他被台籍同事保起来，但是保起来有没有用？其实是没有用的，就是那些要来追打这个孙运璇的人，还是上门来要人嘛。那最后是什么？就是孙运璇是化妆孤身化妆逃离的，是这样子。好，那所以就说。第一个是台有没有这个流氓要打人的打外省人的事情，有的，至少在这件事情上面是这样，对不对？好，然后第二个是有没有台湾人保住外省人的事情，有的，对不对？然后第三个是就是说保了有没有用，其实没有用，他还是要打，对不对？就是不会因为说你这个台湾人把他保起来，那我们一件事一件事情来打。孙运璇他是一个专业工程师，他为什么会成为对象？因为在当时就是说他们有一群人嘛，对不对？就是我们刚刚讲到，因为突然的把这个51年的这个枷锁突然挣脱了之后，他们希望台湾人能够立刻上位，对不对？但是我刚刚讲说陈仪的选择，他的政治判断应该说他没有这个政治智慧，对，他的政治判断就认为说不行，这个时候我们是以怎么样，我们是以复兴为第一要务，就是大家这个台湾被炸了稀巴烂，然后根本就是我们第一件事情就是要什么，让这个还复旧了，政府恢复运转。对，您刚刚讲，你讲到一个关键词，就叫做复旧，就是在第一时间，整个1946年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复旧，就是先恢复日本时代能有的，不管是运作也好，或是产能也好，好，包括你刚刚讲台电的复旧工作，或是台糖的复旧工作，好，都是在1946年在进行的。那这个复旧是当时的第一要务，所以陈仪是什么？就是虽然台湾人有这么强烈的想要上位的这个企图心，但是他选择现实，他选择用务实的方法，就是把日本人留下来，或者是说，总之是什么？要就是那三个字啊，就是集战力啊。对，那台湾人我没办法等你慢慢的学，慢慢的这个适应，或是说。能力上行不行？我暂时先不管，反正先拉上来再说。哎，当时陈仪不希望这样子，对。那后来这是、啊，所以这样也导致孙运璇变成一个目标。对，变成一个目标，就是说变成是说，那现在压制我们的是谁？就是你外省人嘛，你外省人的决策权。对，虽然他只是一个处长，但也许他的单位中还是有日本人。对，那还是会引起人家不满，说你为什么要用这些日本人？对，所以我们讲说就是，要看这个事情，就是说台湾人想要上位这件事情，哦，第一个我一再强调，就是说并不是被什么人煽动的，就是说我们讲排外啊，排外其实是人的天性，哦，可是你要讲哦，就是好客也是人的天性，或者我们彼此之间互相合作，这是人的天性，只是排外的天性因为是负面情绪嘛，负面情绪大家比较外显，而且比较有煽，就是比较有冲击性，所以我们比如说我们在做报道的时候会喜欢凸显这一块，其实人就是两面都有的。好，所以然后政治，我们对政治如果有点了解的话就知道说，所谓的政治是什么，是我去利用已经有的矛盾，然后把它转化成特定议题的动能嘛。所以我们对政治是这样，说政治说比如说啊，这个排外是不是被煽动起来的，我认为说煽动有没有用，但是真正还是说人本来存于内心就有那种台外的这种天性在，好，然后在当时的这个在228前夕，这个东西就被大量的就是煽动起来，会变成是这样的状况。那但是台电它特别之处就在于说，我们刚刚不是提到吗？台电的高层在更早的时间，他愿不愿意用台湾人？他就愿意，而且不但愿意，而且他招了大量的台湾人。他比起其他的单位，他的台籍化的程度是更高的。所以才导致我们想说，
我们刚才看到的就是讲到说台籍同事保护了外省人，保护外省人，所以他在内部来说他其实他们感情其实是不错的，对，但是要这件事情就要来接管台电的那些人来报名有这个问题啊，少数报名，对对，他们有这个问题，所以才会出现我们刚刚讲的这两种状况，就是其实内部的他们的感情是不错的，但是来接管的人他们是那种比较就是台外的人嘛，那他们要去攻击，甚至去攻，不但接管，我还要攻击，好，那个这个，所以在后来的这个事件，就二八事件结束的时候，台电其实做了一件事情，好，还是做了很多事情啊。第一个就是怎么样，就是去奖励那些保护就是外省籍员工的那些本省籍的员工，这样去奖励这些人，然后当然还有所谓的保证嘛，就是保证你升迁机会，或互保，就是说当时有对互保，就是保证，就是说我保证我就是我保证某某某他不是这个在世界暴乱分子的暴乱分子，这样子就互相保，那互相保的意思就是联保嘛，就是说连做法，就是一人如果被发现这个人其实是啊，对不起，那就一起处罚，会变成这样的状况，然后再加上最后一件事情就是那个。就是因为电厂被占领嘛，所以后来日月潭其实是驻军的，就是去保护那个电厂，不要再有下一个228。当时的政府其实做法是这样子，但是我想说，就是也是因为台籍化的程度高，所以那些人来接管之后，就是台电其实立刻就被接管，所以没有发生什么特别的严重的暴力事件，不像台铁，台铁被接管的时候其实是有冲突的。然后台电就是好像感觉一夕之间就被接管了，对，因为它台籍化程度比较高，对。那所以孙英玄先生后来他其实他是你刚刚讲说他最后还是易容逃跑的，对对对，因为那些就是少数的暴民，他是不愿意还是坚持要对外省人进行一些攻击嘛？对对对，那当时的那个攻击的状况哈，应该这么讲啊，就是说我认为就是。在228事件里面，就是说因为我们现在都几乎不谈这一块，就是我知道你的意思是说，像我们你刚刚讲的不谈这一块，是说现在大家的论述，然后特别是就是特定立场论述，他都一直在强调说这国民党派军队来，然后之后的这些平乱的，或是说你要说是整肃的动作，那之前的前因大部分都是被省略，或是甚至有一点就是有点去脉络化，像您刚像我们这几集都在谈到日本人的角色，然后日本人的造成的这些一些心理上面的因素，然后我们都忽略不谈，是忽略不谈了。所以说你讲就是说很多这前面的部分其实都不被谈了嘛，对。然后在事件当中，就是本省人跟外省人之间的状况，其实也都不被谈了嘛，对。就是说我也补充一下，就是第刚刚讲到那个日本，对不对哈？我们现在知道，因为我们是后来往前看，所以我们很清楚的知道说日本人走了就走了。可是当时人不见得看得这么清楚哦，所以当时有一个说法就是五年后再来嘛，对不对？就是日本人搞不好回来的，所以这边其实可以拉到就是说很多台湾人接受了日本人的财产，为什么？因为他要帮日本人保管，因为反正五年后再来嘛，对不对？我先帮你保管，因为如果不是名字不是挂在台湾底下的话，日本人的财产会被没收嘛，对，会被接收嘛，所以。先把它塞给台湾人，好，那就让我五年之后再来或者怎么样，就是日本人搞不好又强起来了，对不对？台湾又变成我们的那种感觉，哈，那这是一个，就是说当时的人他其实看不那么清楚的，好，就是说日本人的角色，日本人复辟论，对不对？哈，就是有对当事人来讲说是有可能的事情，好，那接下来第二个是，就是说我们刚刚讲到事件当中前面这一块大家不谈。有很大一部分是因为现在的不管是台史界，他们很想要把整个228事件里面所谓的台湾人的形象完全的正面化。好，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即使在这个地方里面有打砸烧抢，这里面的打砸烧抢跟攻击官署、占领官署、攻击军火库、占领军火库，好的事情，他是不区分的，他认为全部都是这个行动的一部分，这些人都是一起的。但是我们知道不是这样子啊，就是一个民间的民乱，它其实就是
不同的团体，不同甚至是个人，不同的个人他分头去进行的。对，那想要做政治改革的人，他们彼此之间也不是单一的领导的，就是有单一领导的这个共同行动，其实不是这样子。然后更何况是那些我们讲说打砸烧抢，或者是说他就临时起意他就去做了，因为当时的秩序已经没了嘛。可是他偏偏要把整块都当作是用同一个解释叫官逼民反。杜同兄，我来整理一下，你的意思就是说，其实当时二二八的状况应该是说，就是因为就是到各地都是这样子，这个风起了嘛，所以大的秩序瓦解之后，然后各自就有很多不同动机、不同团体的人，他们都出来做了一些事情。对，那这些事情，他其实每个人有不同的诉求、不同的目的，然后甚至有可能就是专门真的就是在做强盗行为的，这也存在。对，可是现在呢，我们在七十年之后，甚至不是七十年，过去几年、过去几十年，开始要重新整理这样子的论述的时候，他们就把它想要把它整体化，变成是一个你刚刚讲官逼民反的革命，对，然后都是有计划的，都是因为这个政府太糟糕啦，对，行政的湾公署啊、警备司令部啊，都是欺压台湾人啊，所以它变成一个整体的抗暴运动，对，那也又更严重的失真啦，对，所以说就说第一个是有没有是抗暴的，就自己认为自己在抗暴的，其实是有，但是有没有人他就是没有这个，他就是单纯的突然临时起意要去做一些这个，不管是抢劫也好。杀人放火也好，有没有这样？有的，有没有人是去里面公报私，就是报私仇的？报仇的也有，就是各种事情都发生在里面。那也因为我们现在想要把它整体的，甚至还有完全的共产党的角色啊。共产党也有，对，就说他在里面做一些煽动啊，不要说共产党，美国有没有？美国也有啊，对不对？美国就说第一个在就是报道，就是在事件还刚开始发生的时候。就立刻报道说，就是啊，台湾人起了暴乱了，现在已经死了5000人了啊，就是现在变成一个很重要的被拿出来讲的史料啊。其实那个是3月1号、2号的时候，那21还没来那个时候，对不对？你说要这个在3月1号、3月2号，那我坦白讲，这个时候死的人是什么人居多？其实是外省人居多嘛，对不对？那个时候21都还没来嘞，对不对？你说光靠那些长官公署的那个，比如说警察，那个能杀多少人，对不对？所以我就说就是。现在为什么会失真的原因，这也是我们做反对论述的人一个很大的一个就是福音啊，就是说因为他们就是试图把这那么纷乱复杂的情势试图把它单一化，就是全部都是起来抗暴的。好，那因为你想要用这个大框架一框下去，可是我随随便便就可以找到一大堆的反例。去质疑你的说法嘛，所以现在变成是这个状况，其实就是因为他们想要一个大框架，就是所有的人，不管你在里面做的角色是什么，只要你是反对政府的，你就是正面角色。然后也延续到后来我们对于228事件的补偿赔偿的问题嘛，对不对？这已经不是历史研究，这只能说是政治宣传了。对，我们连续三集。聊了这个背景，然后呢，接下来我们将进入这个二二八的深水区。像刚刚若同兄提到的，就是有很多不同的团体、不同的个人，然后基于不同的动机做了不同的行动。接下来我们就有机会的话，我们就一个一个的来跟大家分析，说这其中有多少复杂的成因，然后我们一起来拨开这个历史的迷雾，先回到当时的时代，不要被现在这很多失真的论述给影响。那今天非常谢谢若同兄跟我们聊。这个228还有很多可以聊，我们继续下去，谢谢大家。